刚刚做好的图层呢，记得一定要先锁起来，避免动到它。再新增一个空白图层之后，放到最底下叫音效。音效的话呢，要建立在关键影格上。那我们想一个问题，你不可能一出现就出现声音吧？这很奇怪。所以是我们滑鼠游标碰到的时候，声音才能跑出来。所以我们必须在滑入的地方呢，先按下 F6 插入关键影格，然后去汇入音效。所以呢，请各位按下 Ctrl 加 R 汇入。在我们的第二行资料里面有 button 音效，这个 button 打开，这里就是音效。当然不知道选哪几个，随便就选一排的进来就好了。然后开启，它就汇入了。汇入完的音效呢，会放在元件库面板内，这边就会有声音。当我们选取声音之后呢，右上角可以按播放。然后夜深人静啊，在测音效的时候会听到脑神经衰弱。随便一个，第一个就好了。然后怎么去把声音放进来呢？点在刚刚插入的空白关键影格之后，在属性面板这边可以看到有个声音名称就有了。好，这就转了。这个叫做音频。好，弹出来的来看音频。好，那这个一定要说。曾经呢，我遇过一般的学生哦。一个小朋友，他就复制了一大堆之后 ，Ctrl Enter， 全班做这件事情很恐怖，会脑神经衰弱，所以请不要那么疯狂，拜托。那真的很恐怖哦。麻烦加一下声音，记得哦，在属性面板这边就有名称可以选择了。那记得先用 Ctrl R 把声音给带进来。